好不容易来水了，我赶紧把该洗的这种被套啊、被单给洗了。昨天晚上很晚了，我忍不住了，把这小房间收拾出来，搞了一个沙发。大家猜一猜我是怎么弄出来的？大家看一下，我这是2米长的沙发，60厘米宽，还挺不错吧。刚才收的这一张和这一张都是1.2米床铺的被单，然后这个是1.2米床铺的被套。这被套里面呢有一块1.2米宽、2米长的海绵，5厘米厚，这么厚啊。海绵底下呢有2块床板，是我昨天晚上连夜搬过来把它铺了的。我是用了1.2米床板，还有1.2米床的海绵垫、床套、被单铺成了一个沙发，用这个红砖垫起来的。本来不光买了这些，你看这个海绵垫子还有床板早就到了。我买了一个木质的1.2米宽的床，到昨天晚上他还没有给我发货，我已经下单了8天了。之前他跟我说1个星期发货，8天了还没有给我发货。我又问他，他说是30天内给你发货的。哇，我说那我不要了，我退款。申请退款之后呢，我就挺生气的，我说等这个床等了那么久都等不到，那我就不要你这个床了。迫不及待的，我就非要昨天晚上把这些床板给铺出来，所以呢就暂时铺出了一个沙发。因为1.2米宽的床板它是2块，所以我就把2块床板重叠的铺在上面。如果这个要做一个小房间，床还是必须的，只是我还得另外买了。还挺软绵绵的，然后连这个扣墙扣背都还是很软的呢。哎呀，挺舒服的，干干爽爽的。这样子铺出来，床板、床垫也不用妨碍地方。这间屋子呢，看起来也比较整洁，挺好。